上路的男孩，他说某天撞见他是最美好的意外，渐渐他对他产生依赖，他对他影响不来，后来两人彼此明白，最后他们相爱。突然如果是他和他分开，他和他千里开外，他站在地球的另一边看月亮，他躺在巴黎的海滩上晒太阳，同时我跨过大海越过山脉，这夜只能相望。他说你喜欢去大遥远的地方，他说没关系我陪你去流浪，旅途遥远刷筷子洗洗碗，老人不图儿女为家做多大贡献。Thank you.